想要架网站把你的专业变现吗？但是一想到要架网站串金流就觉得超麻烦。没有错，我最近呢终于架好了我自己的课程网站。但是重点来了，我完全没有请工程师、设计师或者是外包，这全部呢我只有输入一个 AI 提示词，没有错，只有一个，然后我就得到一个真的可以用的网站。现在你们看到的不只是一个漂亮的页面，它从销售页面、会员登入专区，到最后结账刷卡的金流，全部都帮我弄好。所以呢，我觉得今天这一集真的非常值得做成一个影片。不管你是想要卖课程啊、卖服务，或者是收订阅费，不管你的专业是什么，不管是烘焙啊、教英文、健身还是理财，任何你比别人厉害的地方，都可以架上网站来变现。所以我们今天呢，赶快就一起来看看吧。那在进入我们最重要的提示词环节之前呢，我想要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就是你的网站要长怎样？就是你架这个网站要拿来变现赚钱呢？你的这个网站不是随便设计的，就是你的这个网站必须要有一个架构，然后它的目的最终是要让人按下购买键。这边我们就要提到一个行销技巧，叫做销售漏斗，它是一个在设计销售网站的时候会用到的一个技巧。所以我们现在呢，立刻就来看一下这个销售漏斗它的架构。其实这是一个行销课的一部分，那我们今天就是快速的讲一下哦。那这个行销漏斗的规划呢，是我跟 AI 讨论出来的结果，所以你可以去跟你的 AI 去讨论说，哦，你今天你的专业是什么？那你的销售漏斗要怎么设计？那这边呢，就是给大家看一个例子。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左边的这6点，这6点呢，就是大概销售漏斗它的整个核心。那它每一个区块，它是为了什么？就例如说，第一个阶段它是为了建立信任，那它是怎么建立信任的呢？就是在那边。所以现在看到的这个架构，基本上就是给一下我们来设计网站它的主要架构。那这个销售漏斗还有后面会用到的提示词，我全部都会放在我的那个资讯栏的链接，大家可以直接去参考。就是你要直接拿去用也可以。首先，你点进一个网站，最重要的就是它的首图还有它的标语，你一定要引起对方的共鸣。所以呢，当访客一进来的时候，3秒内你就让他知道这个网站是干什么的，而且它可以对他带来什么好处。接着我们就要针对对方的痛点呢去做剖析，必须要讲中他现在的困扰。这个呢，你今天要卖任何东西都一样，不管你是要卖你的专业、你的服务都一样，你一定要知道你的客群他们的痛点是什么，然后你就要直攻那个痛点。接着呢，你就提出解决方案。这个痛点呢，你要直接给出一个答案，而且你的答案要跟别人有差异。我们自己光是在这边说是没有用的，所以要有一些客户见证，就例如说使用者的心得啊，他们给出了多少评分之类的。再来才来到方案定价，还有最后的 CTA， 就是要促成付款的这个动作。所以你整个网站是完全没有任何废话，还有多余的内容的，就是基本上它就是一个很完整的架构。好，看完这个架构之后，我们直接进到我自己使用的这个 AI 生成提示词，就是我今天要架这个网站，我要用怎样的一个提示词架构呢？来看一下，我的提示词非常的长。那其实这个呢，它是一个非常完整的网站架构。那依照刚才的这个架构呢，我们就进到我们的第2个章节，也就是我自己的主要提示词，就是我用这一个完整提示词呢去生成了一个网站。那这个网站呢，就是按照我们刚才的销售漏斗的架构下去设计的。那当然呢，这个也是跟 AI 讨论出来的，就是跟 Manus 讨论出来的。首先呢，我跟他说，哦，附上的图片是我自己的大头贴，因为我们的网站可能需要我的大头贴来当做一个参考，才知道哦，卖课程的是这个人。再来，我会给他一些背景资讯，例如说我的 YouTube 网站啊，我的 IG 网站是什么，就是丢给他。然后我今天呢，想要卖一个怎样的课程，要怎样引导访客按下购买键。然后接下来是我的销售页面从上到下的依据，没有错，就是刚刚的销售漏斗更详细哦。就是例如说信任区呢，证明说哦，我是一个有资格开课的这个人呢，你可以上网去抓我的 YouTube 订阅数，还有我的 Instagram 粉丝数，然后当做是一个背书，或者是我的作品集，你自己去网络上面抓这样子。所以就是按照你今天的专业，你要提出一些你是这个领域有资格说话的人的一些证据，然后把它加入你的网站这样子。比如说你有怎样的学历啊，你过去有怎样的经历啊，全部都要丢进去。然后再来呢，还有课程大纲，然后一些学员的一些评论留言啊什么的。然后再来呢，才是方案定价。那这整个区域设计完毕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一些我自己多设计的部分。例如说，第一个是会员系统，因为我们今天呢要建造2个不一样的分级，一个是免费分级，一个是付费分级。那免费的部分呢，我就是会提供他电子报。那电子报发久，他就会记得哦，如果我今天想要学 AI，我就立刻想到苹果妹这样子。所以免费会员也是一个需要经营的区块。所以我们等一下会分2集。再来还有一个非常有趣的，就是 AI 助教，就是这种销售页面不是都会有一个线上 AI 客服嘛？那你可以去跟他讨论说，你今天到底需不需要这门课程，或者是你对课程有任何疑问的话，你都可以直接问他。所以我们等一下也会在我们的网站里面架一个 AI 助教，它这个助教的，例如说它的内容或者是它的口吻什么的，我们都在这里面直接设定。那架网站最重要的就是它的后台管理跟自动化。基本上你在 Manus 里面做网站的话，它会自己附加一个后台。那这个后台你可以直接看到所有会员的
email 啊，他们的相关资料，或者是它也可以设定自动化，例如说有会员新加入的时候，立刻寄 email 给我，或者是我想要设定自动任务呢，每个周一都自动寄一份电子报给我所有的会员之类的，都可以设定。然后呢，还有最终的大魔王就是金流，没有错，在 Manus 里面你还可以直接串你的金流，我觉得这太不可思议了。就是我们等一下呢会直接串这个金流，也就是说我们这整个网站可以说是销售系统是非常完整的，因为你有后台，然后你有金流这样子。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你网站的流浪来源是哪里呢？所以我们要做好引擎优化。引擎优化就是说，你今天上网搜寻的话，你的网站会不会自己跑出来啊什么的？所以呢，它里面也会有一个 SEO 的系统，我们等一下来看一下。所以这边呢，我们就直接把这个提示词全部复制下来，然后直接进到我们的下一个章节，我们要来架网站了。首先呢，进到 Manus。然后呢，你就直接贴上我们刚刚那一大串，没有错，它就是一次会把全部的东西建好，然后记得选那个 1.6 Max， 然后我们就直接送出，记得就是我们附上我们的大头贴，然后直接丢进去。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他的回复。首先呢，他已经抓到了我的社群数据，就是我的 YouTube 还有 Instagram 有多少的粉丝。然后接下来呢，他不会直接开始帮我们架网站。我觉得他最棒的就是他会先架构一个蓝图哦，就是他整个要怎么设计这样子。就是我们刚刚讲到这些销售页面啊、会员系统啊、AI 助教什么的，他自己的想法是怎样，然后他等一下要怎么建造，他在这边都先讲一个大概这样子。还有很重要的一个就是视觉方向的方案。我们刚才的提示词里面完全没有提到我们的视觉要怎么设计。那当然这个部分呢，你一开始也可以先加进去。那我相信呢，他已经抓到我 YouTube 的主视觉是紫色，所以他这边就直接帮我设计一个科技紫调，然后里面呢就是有一些他可能字体要用什么字体啊，然后用什么元素之类的，你就可以自己去选说哦，你想要方案 A、方案 B 或方案 C。那我们就跟他说我们想要怎样的风格，然后怎样的课程资讯、详细的内容什么的都补充给他之后呢，他就开始架网站了。好，那他现在呢已经架好了，我们立刻来看一下他的成果吧。就是包含 YouTube 或者是 Instagram 都一样，就是他是抓到是对的。然后我觉得这个首页设计的相当不错，就是我觉得还蛮有设计感的。那我们往下看。然后往下呢，它基本上就是按照刚刚我们的销售漏斗下去设计的，就是包含说哦，介绍我是谁啊，然后看看我的教学是什么啊，就是让大家知道说哦，这个人是跟 AI 教学是有相关的，他就是在说服说，今天如果你需要 AI 相关的教学、AI 相关的课程的话呢，可以来找我这样子。然后这边呢就是我们的5大单元，就是你今天买了这个课程之后，你会学到哪些东西，在这边稍微可以看到目录，还有说它的分钟数啊什么的。然后我们的第一堂课是免费试看，就可以直接进去看。再来呢就是学员见证跟评分的部分哦，就是今天呢你就可以放一些评论在这个地方，当然都是选好的啦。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方案专区，最后呢就有这个报名的按钮，所以这个网站是非常完整的一个架构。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看一下这个网站很多的小细节可以跟大家分享。首先第一个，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AI 助教功能哦，就是我们这个网站的左下角看到有一个这个按钮，这个按钮呢就是我们的线上苹果妹 AI 助教，你可以直接在这边问他任何关于课程的问题。然后它这边呢已经有预设一些问题，例如说我想要问他说，哦，我完全没有碰过 AI 的话，这堂课适合我吗？然后呢他就跟你说，完全不懂科技的人也可以哦。然后你可以先从单元1开始看，因为它是免费试看的，然后你就可以去试试。那例如说我今天问他一个完全没有相关的问题，昨天美股表现怎样？然后呢，他就会拒绝回答，所以还蛮聪明的。那例如说呢，我这个课程其实主要是教 ChatGPT， 那如果我今天问他，如果 Claude 会怎样呢？那我觉得这边蛮厉害的，就是说我今天问他 Claude， 但是他不会直接说哦，我们这边没有教什么，他会试图去说服对方。例如说这边呢，我虽然很坦诚的跟他说，哦，我是以 ChatGPT 为核心，但是不用担心，因为这个课程当中会教你很多 AI 的底层逻辑啊，还有提示词工程等等的技巧，所以其实这些是通用的，你就算报这个课程也不会用不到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这 AI 助教其实还蛮不错的。那它里面的这个用词呢，其实它是有参考我自己的口吻，因为它可以抓得到我的 YouTube 频道嘛，所以它可能有看过一些我以前写过的字啊之类的，所以它就自己去调教。所以这个 AI 助教其实它客制化程度非常高，就是你可以告诉他要怎样设计，例如说怎样风格的回复，例如说你要很凶还是很温柔之类，都可以跟他讲。而且这个设计呢，其实超级简单，就是刚刚在提示词那样子写完就 OK 了，就是只有这一段，就是设计出刚刚这样子的助教呢。就是只有这样子一段，非常的简单，而且效果非常好。那接下来我们要来看一下我们的会员系统，因为我刚才有说，就是我们有分成免费会员还有付费会员嘛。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登入的部分。在登入按下去之后，立刻就出现了免费会员还有付费会员，没有错。Manus 可以架到这种程度哦，就是它可以直接帮你分会员层级，不管你要几层都可以。登入画面也是不一样的。
你今天也可以选择 Manus 账号登录，或者是你也可以去选择，例如说Google 啊、Facebook 啊什么的都 OK。那先来给大家看一下我的付费会员的样子，就是付费会员点进来之后呢，是这样子一个版面，它里面呢就是有我们的课程，然后有讲义，然后有提示词模板，那你就可以直接开始上课。那这个界面呢跟免费会员是不一样的，免费会员是这个样子，就是你可以设计出一个区别还蛮大的，有没有？就是例如说免费会员它可以看1集。那它就是可以在这边直接观看。那如果你想要看剩下的4个单元的话，你就是要去购买会员嘛。所以它这边其实设计了蛮多鼓励他去购买会员的一些区块这样子。然后另外还有蛮重要，就是我们免费会员还有付费会员都可以收到我们的周报。它其实在注册的时候我们就会寄给他的啦，所以这个区块不是一定要有的话呢，你也可以直接就是记录他的 email， 然后你就可以收集这些 email 啊，然后可能定期寄一些东西给他这样子。那我觉得这个会员很棒的就是我们平常自己要架这个会员系统，其实非常非常麻烦，因为像是你要去处理密码相关的问题啊，或者是你的后台资料库要怎样建造，其实在这边都有很完整的设计可以直接套用。就如果我们平常自己要去外面架的话，其实真的蛮困难的，但是用 Manus 这样架起来，我觉得真的很容易。接下来下一个部分呢，我们要来看后台系统。后台系统真的非常的精彩。首先呢，你在就是你架网站的这个对话里面呢，你就可以直接进到我们的后台。那后台呢，你就可以直接看到你的网站流量，还有你的流量来源都是从哪里来的。还有呢，它还内建了一个会员的系统，你可以直接看到你会员所有的 email 啊，然后它登录的来源是什么，然后它的时间什么，全部都记录在这边。那基本上你就是这个网站所有用到的资料都是可以建成资料库。例如说我们刚刚有提到电子报的部分，我们电子报呢也是透过这个系统直接寄给我们的会员的。那这边就可以直接看到我每一周发的这个电子报的内容是什么。都储存在这边，所以它等于是一站式的管理，就是非常的方便。那你今天呢，如果想要把你的这个网站的后台、网站整个移到外面去的话，你也可以一键下载。就这边呢，是可以直接让你去做搬移的动作的，所以就是不用担心说你被这个系统绑死。然后还有这边非常重要的就是每一个人他买了怎样的会员呢，在这边都会有记录。例如说他付费买了哪一个层级呢，在这边都会写得一清二楚，所以你就可以立刻去分析说你哪一个方案卖得最好，那你要做怎样的调整之类的。所以这个资料库呢真的是非常的实用，它就是什么都可以记录，你就可以自己去分析你的趋势这样子。那再来这个后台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就是设定的部分哦。我们刚刚说我们每个周一都会排那个电子报寄给我们的会员，它就是在这边排成任务。你在设定排程的时候，你可以直接跟 Manus 讲，就是你在对话视窗这边，你就可以直接跟 Manus 说你想要寄怎样的电子报，或者是怎样的定时任务都 OK。例如说你想要定期分析你的网站流量来源啊，或者你想要去更新你的网站之类，你都可以直接在这边跟 Manus 讲，每个月的1号要有一份报表，或者是每个周一寄电子报，或者是每个周一跟我报告说这个礼拜的会员成长数等等的，你都可以直接在这边跟他讲。那我们看一下刚刚那边，那他就会像这样子，就是我跟他说我要做电子报之后呢，他就会立刻帮我去做一个排程。那排程完之后呢，就会出现在设定这里面，也就是我们刚刚点进来的这个后台。这个后台的设定里面的排程任务就可以看到他刚刚帮我们建立的这个任务哦，然后你想要打开或关起来都完全没有问题。我觉得这个很强大的事情，就是因为这个系统本身就已经有你的会员名单了，所以它可以直接帮你记，你就是完全不用插手任何事情。或者是你今天想要先看过他帮你整理的，就是那个电子报的话呢，你也可以跟他注明说，哦，我要先看过你才可以记之类的。那再来下一个部分，我们要来看也是非常非常重要，而且很困难的串金流。没有错，在 Manus 里面就有直接串金流的功能，有没有很不可思议？那它是在哪边呢？就是在刚刚我们后台的设定里面呢，有一个整合，里面呢就有 Stripe。或者是也有 Shopify， 就是看你自己要串的金流是什么。那我相信这边可能会支援越来越多服务，或者是你想要自己串自己的金流的话呢，那你可能就要去做后台的整合之类。那我们今天呢，就先用 Stripe 来看一下，就是你点下去之后呢，这边有一个按钮，你按下去之后，它就会跳到这边，它就会这样子，它就会出现这样一个对话，就是说哦，我要新增 Stripe 串到我的网站，那它就会直接开始帮我们做一些整合。那它整合的时候呢，它会要你去 Stripe 里面注册金钥，那你就要给它你的金钥这样子。像我的金钥呢，就是储存在这边，就是在刚刚的整合下面呢有一个密钥，那你就去 Stripe 的网站，他都会跟你讲步骤。例如说这边呢，他就跟我说哦，
我要设定这个 Stripe 的话呢，我就要先在管理界面里面去做哪些事情。那我们就可以直接到 Stripe 的后台里面去取得我们需要用的钥匙，这样子。那我觉得这个另外一个很棒的事情呢，就是 Stripe 它自己本身有一个沙盒功能。沙盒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让你测试的一个环境，它是完全不会影响到外在的任何事情，就是它不会真的成交交易，然后它也不会真的就是汇款给你啊什么，但是它可以很完整的测试说，哦，你这个网站它如果有人去付费的话，它实际上会达到怎样的效果？就是有人真的去刷卡的话呢，它进到后台是什么样子，然后你有没有串接成功等等，都可以在这个后台去做演练。然后大家现在看到这个首页呢，就是 Stripe 它后台的就是页面，然后这边就是有你的 API 密钥啊，然后你的网站的串联的状况。那如果你今天呢觉得你的演练已经够了，那你就可以切换到真实账号去串联起。然后串接完毕之后呢，它还会给你一个测试卡的号码，这边我们就可以直接在我们的网站里面直接去做实测。比如说我们先复制起来，然后呢，例如说我马上就要报名我的课程，比如说随便选一个。然后呢，这边登入并购买，那这边呢，你就可以去选择，像是你要用 Manus 的账号，还是你要用 Google 账号，什么都 OK， 你就可以直接进去。那这边呢，就是 Stripe 它的刷卡页面，那你就可以直接输入你的测试用的这个信用卡号，然后呢，我们直接按支付。好，然后这样就测试完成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 Stripe 的后台，然后 Stripe 的后台就立刻出现我们刚刚刷卡的这个交易，就直接出现在这边，所以测试是成功的。那确认这整个流程没有问题之后呢，你就可以去正式开通你的 Stripe 账号，然后跟 Manus 做串联。基本上那样子就是已经串好了，只是今天要切换到就是 Stripe 它正式的账号而已。那我们再回来就是 Manus 刚刚网站的后台，其实架网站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呢，就是要做好引擎优化的部分，也就是别人要怎么找到你这个网站呢？那非常贴心的，就是在我们的后台里面的设定，就直接架好了这个 SEO 的优化引擎。你可以在这边直接把进阶 SEO 打开。那打开之后呢，它就会开始帮你评分说，哦，你的网站里面有没有针对 SEO 去做优化？那你的分数是多少？例如说我这个网站是95分，那它也会在下面就是直接跟你说，哦，你哪些地方做得很好？例如说我的标题呀，或者是我的描述啊，有没有很符合我的搜寻关键字？那还有哪边可以进行优化的？例如说，哦，我可以自定网域来提升我的搜寻能见度，这样子。所以呢，我今天架好这个网站呢，它整个流程会是非常完整的。就是我今天已经做了最大的努力，去让我的搜寻结果是可以排在越前面越好，就是我的 SEO。然后接下来呢，这个人点到我的网站之后，我的网站它整个呈现出来呢，会是一个销售漏斗的架构，就是要说服这个人去买我的课程啦。那当然呢，这种销售的技巧有非常多，就是不一定要按照我的目前的网站就是这样子设计。那这个人呢，可能看一看我的影片就被我说服了之后呢，他就会到下面这边呢去按就是购买。那这些呢全部都是自动完成的，我基本上是完全不用介入的。而且呢，他登入那个会员系统之后，他就可以直接开始看他付费购买的影片。所以这整套呢可以说是自动化非常完整的一套系统。那最后我们再补充几个应该有很多人会想要问的问题。首先第一个呢，就是如果你非常懒得自己从头开始架网站，没有任何的 idea 的话呢，你可以丢给他一个网站让他去模拟，你就可以在 Manus 里面贴入，然后跟他说，哦，我今天想要架一个类似这样子的网站，然后直接把它送出去，他就可以去侦测说这个网站用了哪些元素，那它可以怎样结合你今天的专业，然后设计一个新的网站这样子，所以就是非常的好用。再来第二点呢，就是你今天架这个网站是不用害怕被绑架，就是我们很常听到说你今天想要开课程啊，你今天想要架网站什么，你可能会被一些平台绑架着，然后抽成抽很重啊什么，但是今天在 Manus 里面架好的网站呢，你是随时可以打包带走的。怎样打包带走呢？就是在这边呢，你这边已经架好，对不对？然后这边呢就可以直接下载。那当然，你今天后台要接到哪些资料库什么，你就是可能自己要去用，因为我们刚刚建好的这些资料库呢，全部都是放在 Manus 的后台里面，就是担任一个数据保管员的那种感觉啦。那你今天要打包带走的话，你就要另外找个地方来堆放这些东西的这种感觉。但是这个好处呢，就是你今天不用再担心被任何的平台绑架。再来第三点呢，就是这个网站如果做坏了要怎么办呢？今天我们是跟 AI 沟通来完成架网站这件事情嘛，那很有可能今天 AI 做出来不是你想要的，那你想要回复上一步要怎么办呢？没有问题，非常的简单，就是在上面这边刚刚看的这个后台的部分呢，上面有一个更多，里面只有版本历程，你就可以看到你全部设计过的网站版本有没有非常不可思议，所以你就可以直接去按，例如说你想要回复上一版，那你就可以回复这里，或者是你想要先预览一下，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所以完全不用怕说 Manus 把你改坏啊什么的。那最后我们还来讲一下费用的部分，在建造网站这全部的过程呢，都是扣 Manus 的订阅点数的。那在网站上架之后呢，因为它本身维护啊，还有储存资料什么的，这些也都是需要算力的，所以在
网站上线之后呢，它的用量也是另外算的。它其中呢就是会包含主机啊、资料库还有 AI 功能的这些用量。因为像刚刚大家看到那个 AI 助教，其实本身也是一个 AI 功能，有点像是 AI 中的 AI 的那种感觉，它本身也是需要花算力的。所以呢，大家如果今天想要回去试看看的话呢，我们今天会在留言区当中抽出2位抽 Manus Pro 资格1个月，大家可以去试看看。留言区里面呢去留说你想要建造怎样的网站呢？我们这2个礼拜之后就会抽出2位幸运儿。还有另外呢，我们会提供一个免费的连结，让大家获得1000点的点数。它的资格呢是新用户3个月内要去领，所以记得呢要去点连结去取得你1000点的点数。那希望呢大家架网站都架得顺利，有任何问题的话欢迎在下方留言区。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先到这边喽，我们下次再见，拜拜。